大家好，我是老肥，今天说要继续去捡这个甘蔗叶了，刚好今天是元宵节啊，又加上下雨了，那今天还能干什么呢？抓鸡了啊，形式一定要有的，是不是？啊，每年逢这个元宵节的话要抓鸡，先抓一只，然后再顺便喂这个鸡。站起来，好，帮我帮你削。哦，对了，帅吗？你说你说帅吗？我帅吗？这个是昨天带回来的吧？我还带了一点在种。这个硬硬的不？你能吃啊？硬了吃不了，给妈妈吃。这个硬硬的不？咬得动啊？不咬的，等一下牙崩了。我要这样吧。今天算是年的最后一天了，是吧？这是鸡啊？对啊，过完年了不？今天过完年了不？啊，今天过完就过年了，正式那个了不过完年了啊！走，开工去。来。这爸爸来，到这里，一二三，变刚刚的啊。好，来了。现在拜完工了，等一下我们就直接火锅吧，然后叫上兄弟他们，叫上大堂和二堂哥过来一起吃饭。这样的话，真的，这个个都回去这一块的没有人了，在这里感觉就我们30个人吃好多菜的，对不对？你看又一个鸡，上回我们都吃了3、4天。小鸡，哥哥鸡。画个鱼给姐姐看，怎么画？那你，哦，我看一下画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叫大宝呢？你们跟先生打招呼了吗？哎呀，人家好呀，要说人家节快乐，是吧？个个都这样哦。长大了，一个个都害羞了。要煮那个吃哦。你把那个腿砍小一点，然后打花刀，要不然我看见都怕，想吃都不敢吃的那一种，太大了。你看这个鸡，你都那个腿你都砍到一半去了，哪里吃得下？砍小一点，然后打花刀就好了。行，这是小点啊，你都怕了。那不怕，看见那个油都怕。现在我看到鸡我也怕，所以现在我要叫他们一起来，叫他们勤快出来多吃点。人家说没土鸡想吃土鸡，你们有土鸡还嫌。现在见土鸡都怕了。我真的怕，我现在吃肉又吃不了多少，看见那种全是肉啊，或者是油啊，哎呦，真的吃不下，是想吃都吃不下的那一种。这个也打小一点啊。我看你的小一点是什么小法？不小了吧？起码这样子还吃得下哦。再小一点。我这边再画一下嘛。对，这样子我们咬就好吃了。这样可以了吧？哦。好嘞。最后一年了嘛，再不吃了。什么叫最后一年？你这种人说话，给他一个今天这个没有，给他一个广西特产。这个年味就算过了。那不是。那里去，在那边开工。对了，就那边嘛，那边不冷吗？叫你儿子来给你一个广西特产。你说话怎么说你？今天最后一天就是过完年啦，该干嘛的干嘛了。对，该干活的就干活了。是的。看菜，不是我，
怎么我叫那么多人来哥哥的时候吃过饭了？他这个时候已经还不吃晚饭嘛？我们2点都就我们的本来我说来一起消灭这个那么大的这个鸡肉，没有，等一下你们饿的时候在一起。结果哥哥都吃完了，你看。那现那在这个过节还吃哦，肯定会这个在家吃还吃哦。鲜的。今年呢干29还是30，要在谁家吃啊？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啊，然后明年就到谁家啦？现在才15，要上两。那肯定啊，你们到年了吗？不然的话，你看还有300多天就到年了吗？不是。那时候你看他到年了，这个也就是3、4个吃的，那么香。今年在，比如在大郎哥家，明年就在我们家，后年就在二郎哥家。叫阿婆吃饭。了，我在吃饭呢，你看。给我们等一下还有烧烤啊，对，小姨。还有烟花吧。有烧烤不？你知道。哎。一个晚上这鸡都没了，就是这个鸡啊，移到上面了，让我姐帮养一下。过年了，就是想带我妈去柳州玩一下啊，到时候闽国展检啊什么的，所以就这样，先不养啊，这样的话有点时间。我们今天就去柳州，顺便带我妈去，因为过年的时候她也没得去啊，那时候那年里面。这边又要喂点鸡啊，又要拜公啊什么的，所以他也没得去。开火车去柳州喽！你跟你爸坐摩托车去。好了，不玩了，来了。走吧，带。满意了没有？满意了没有？满意没有？满意了没有？我听不懂。我们现在到柳州了，先煮饭再说啊。这个桶那么小，煮3斤就可以了吧？够了吧？我跟我这样要过去。等下小姨他们过来一起吃饭呢。今天柳州天气比较冷啊，干嘛？饿了没？先吃一点旺旺来充饥一点。我这高压锅，这个快一点。几天不见又漂亮了吧？你什么时候见过他？他好饿了。我就知道能靠这一口，而且这个红糖跟外面买的不一样啊，这样它那个香味，有，看到口水都流去。买点土鸡蛋什么的。来，我们小仙妹还有小姨过来啊，我搞点大餐给他们吃，你看。我妈好像那个。
农村跟城市里面炒菜都不一样，这个火比较难炒哦。这样农村的话是大火去炒，对吧？你看你去上学了是吧？嗯，明天去。哎呦，没有人带。还有一个啊，你回来你要交喊糖不？好不好？好吧。来吃饭。来，小姨尝一下。好。哎呦，做菜这么漂亮，都赶上我买，酒店的水准哦。嗯，我也吃这个可以哦。开玩笑，他以前开饭馆这个有辣椒。我去拿个筷子先。这个味道可以。原味有够。再来一个这个柚木茄子。笑什么？这个是黑酥的。哇，谢谢。黑的，姐姐不吃啊？我也想吃。姐姐有的玩。哇，你想吃哪个？你吃这个吗？这个可以吃，这个更爽。谁不要吃？有肉肉啊，里面有肉肉。哇，你看有肉，那你吃肉，我吃茄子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对，你看这里有肉肉。哇，这个。这个勺子太大了哦。人家有小的好不好？这是大人的。来，爸爸换一个给你。给爸爸一个毒瓜瓜。哦，乖啊。好吃的。好吃的吧？明天去读书了吧？明天报名还是读书？直接读书啊？你今天报名了，在网上报了，明天通通回笼。那今天晚上就跟妈妈好好玩一下。过年了都可以啊。哎，谢谢。明天读书啊，好好读书啊。好好读书哦，交一下功课哦。但是这边读要8000多块吗？他是正人城那边那个幼儿园，哦，其他学校没有。但是其他学校没有学位了。那还是回家读啊。没有，他是说现在已经买了，要到秋学期去，要提前，知道吗？哦，这是满了，现在。你以为想去读就得读的呀？没那么好儿子了。回农村读的什么？哦，是不是？农村还便宜呢。有吃有住的，有什么？还有送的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人家挤破脑袋要小孩子去读啊？每个人都不一样啊，是不是哦？那得，我们就先这样吧。今天大家一起吃饭啊，这个就是过年都没得一起吃饭啊，没得去。对，今天刚好上来，明天带老妈他们一起去玩啊，去公园逛一下啊，是吧？那我们先这样啊，拜拜了。